现在来测试一下这台的放映效果。好，首先先打开音源，然后等于说它这边的界面会亮起来，然后这边也可以调整它的音量。那这一台的话比较特别是，它是3合1的。这个部分的话是 tape， 那这个部分的话是黑胶，那这里的话可以放 CD， 同时它也可以当做是收音机来使用 ，FM、AM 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先来放一下黑胶的这种效果。OK， 好，大声一点。侧边是喇叭的。这也可以盖下来，那不会影响到中间转的黑胶。OK， 这边分享给各位，以上，好，谢谢。